会改革法案引爆了朝野立委的激烈冲突，而相关法案将在今天院会继续来审议。而国民党立委一样是彻夜守在议场前面。更多内容，我身在启阳。是主播和观众持续带您来关心立法院的最新消息哦。那么今天一大早在现在时间7点呢，院会门口正式的来开放，让这些蓝绿白三方的委员们能够进到议场来。那么透过现在的画面可以看到，现在民进党的委员稍早大概是在6:55来到议场前哦，与这个蓝白委员进行对峙。那么民进党是不断的喊着要开会，国民党委员不断喊着要开会要排队，而民进党的委员则是用喊出这个正在排队的口号来反制哦。那现在双方人马呢持续的进行这个持续的对峙，那双方人马已经陆续进到议场门口了。那继上周五这个院会表决啊，是目前只有审议通过了这个将总统副立院国情报告来进步二读。那么在今天的院会表决呢，预计会针对这个国会改革法案以下4个案子来进行这个表决哦，其中就包含这个藐视国会罪、强化人事同意权、还有立法院正副院长选举、还有国会听证权的部分。另外呢，目前现场可以看到这个警方呢已经进到了立院的这个议场门口，要来进行管制哦，就是要避免这个情势进一步的升温。那不过除了院内呢，现在是火药味相当浓厚，在立法院外围呢，今天预计在9点也会陆续有一些学运团体来到立法院的会场外来进行陈情抗议。那包含这个先前在去到总统府表演的这个变装皇后团体，今天有预计会在晚间来到立法院外进行陈抗哦。那么目前的蓝绿白三方的委员呢，现在是已经进到立法院的议场里头了。那么现在呢，双方首要目标当然就是要来抢占主席台哦。那现在三方的委员都已经进到了这个议场里头了。那么相较于上周五呢，其实在周二的这一场院会并没有爆发太过激烈的冲突。那么如果稍后现场有最新消息，本台也将随时为您掌握。先将时间镜头交还彭美主播。